今天呢，给我的大通 V80 车子装一个，后面再装一个床架啊，依然是老地方，我们定向的陶然亭大酒店的正对面，新达钢材，找王师傅帮忙。那烧我，至少个4辆高，腿子就要个4辆，加上一些料，稍微高些。老郑车子座椅布局呢是前3后2。前3后2的座椅布局，现在是给后面呢再装一个床。大通 V80 这个短轴低顶车子呢，车内的高度是1.5米，所以决定做这个床呢，就是床架，做床腿高度是40啊，40厘米啊，经过考虑啊，有30的房管呐，就是这个比较料比较，这正经料啊，厚料30没问题了就。啊，现在王师傅正在下料，很快就把这个料就下好了。啊，开始往一起焊了，开始点焊。哦，这对角线。对角线的啊，行。哎，继续焊接中，这是床的上架。现在在焊接这个床腿啊，床腿总共是焊接的5根啊，基本上马上就竣工了。现在在加固啊，现在就是正用这个焊接加固这个焊点儿。焊的牢固啊，因为这个还是安全第一。看它的形成了正根。哦，床架已经，对，就是先批片进来，床架已经好了。这个我这一次呢用的床板是纯天然松木的，啊，上一次是生态板，这一次用的松木板。王师傅上来，主要是上面还有那个啥钻垫，肯定，没问题了。肯定啊，屁墩墩，你这个，没问题。主要上头还铺这个深的，看见了呗，上头还铺这个比较厚的钻垫。